说到冬令盛产的水果，就想到柑橘类水果。不过，常听老一辈的人说啊，柑橘水果太寒，别吃太多啦。这个状可告得太过头喽！柑橘对人体可是好处多多的呢。功效大大受众，柑橘水果养生不绝。第一招，视觉。研究发现呢，柑橘的橙色外皮令人有温暖的感觉呢。也就是说，当你看着柑橘的时候，就能感觉到轻飘飘的放松感哦。第二招，嗅觉。柑橘的香气能抗焦虑、舒缓压力。当你感到紧绷的时候，就闻闻柑橘的香味吧，转换心情。第三招，味觉。微酸的柑橘含有维生素 C， 不仅养颜美容，还可提高代谢，减缓身体疲劳啊，帮助铁质吸收，完全是居家必备的良品啊。第四招，鲜觉。除了维生素 C， 柑橘它还有含抗氧化物质，如多酚类、类黄酮素，可以抗发炎及抗氧化的效果加倍哦。不但防癌，还能预防心血管疾病呢，简直是防得先知先觉啊！第五招，解决，是在说解毒啦。柑橘含有谷胱甘肽、维生素 C 及类黄酮素等，具有解毒的效果哦，能协助肝脏提升解毒力啊。坊间常听到感冒不能吃橘子，这替橘子兄来平反一下吧。其实橘子呢能化痰顺气，可以促使痰排出。当痰要排出的时候，我们都会本能的多咳几声，才会造成吃橘子越吃越咳的假象啦。以中医的观点来说，如果你咳得有痰，嘴巴干燥，最适合吃橘子啦。但是如果痰很轻，咳嗽、喉咙痒、怕冷，就要避免吃喽。越吃越渴哟。虽然柑橘营养多多，但也要避免过度食用哦，特别是糖尿病患者更应该忌口呢。祝福各位越来越橘！神脑关键报，我们下次见，拜。